随便相个亲就结婚了呀，因为11月份、12月份的时候，我们那边相亲很多的，相亲的人一麻袋，娶媳妇的很多很多，这钱慢慢还啊，人家明天必须要了，我都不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，哎呀，我都不知道咋办呢。今天我家里面给我打电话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办，不知所措。争取还上彩礼，拼了命的争取，那也还不了那么多钱呀，是不是？不要结婚，但是没办法呀，是不是？钱嘛，必须要还。我不结婚的话，哪里弄那么多钱嘛？是不是？哪里去弄那么多钱？没得办法。就挺累的，每天都就是，哎呀，我感觉我好累啊，就是每天都睡不着，我老是失眠。你把人家的彩礼钱用了吗？因为姐是结过婚了吗？结过了，所以肯定就收彩礼呀。谢谢点赞啊，家人们把赞点起来。有一次我跟你们说，有一次有一个人跟我说过，因为那个时候我跟一个朋友打电话，然后有一个人跟我说，不要跟那些小鲜肉聊天了，找一个年纪比你大的有钱的。哎呀，我感觉好恶心。找一个年纪大的有钱的谈恋爱，你现在还小，年纪大的都喜欢你，这样子的。有一个人是这么说的，好恶心，搞得我。他们的彩礼钱要分支给亲戚以及亲人的，是的，是的。我跟你说，有一个人是这么说的，真的，毁三观，这种的话真的毁三观，知道吧？他又不是我亲人，是不是？我为什么要向别人要钱啊？那是胡说八道，对呀，那是胡说八道，我真服了。人家是这么说的，难道人家就做过这种事情吗？人家是这么跟我说的，我记得清清楚楚，那句话浮在我脑海中。这个是看不起你，对呀，就是看不起我，人家才会这样子说我嘛，是不是？我心里面清楚的很，其实谁对我好谁对我坏，我心里面清楚的很，只是我的话，我也表面上我也就是表达不会，我也去表达，表面上我都会就是笑眯眯的那种，因为我比较活泼的那种。没关系啊，求人家的孩子早当家，是不是？你不应该承认那么多，没关系啊，是不是？来，家人们，八莫分享一下直播间，叔叔挨个节目，八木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？叔叔挨个节目，不，八木分享一下直播间，叔叔挨个节目。家人们没八木分享直播间的，八木分享一下直播间，咱把赞赞点上去，叔叔挨个节目。谢谢松鼠的粉丝灯牌。阿姨，下播先吃饭，我没有胃口啊，没有胃口，没关系。阿
哎呀，我也吃不下，知道吧？每天都为这种事情发愁，真的。我没有姐姐，对不起啊。我也没有小妈，我只有一个大妈，我妈妈，我的亲妈妈。我只有一个亲妈妈，请你搞清楚，我没有姐姐，倩倩，没有的，我没有姐姐呀，我只有一个哥哥的嘛。我什么时候说过我有姐姐呀？以前都是为了拍视频，为了视频流量，我才会去演这个坏人。如果再来一次让我去演这个坏人，我肯定不会去演，爱谁谁演，是不是？我有一次记得清清楚楚，我家里面的人是不同意让我演这个坏角色的。有一次我记得清清楚楚，有一次我在拍视频的时候，我爸爸直接来找了我，然后还打了我的头，我记得清清楚楚。后面我又跑出来了，然后又拍了那个视频，我记得清清楚楚，我爸爸打了我，那个场景是什么样的，我永远都不会忘记。对呀，以前是故意演的吗？是的，以前是故意演的。以前是因为那个啥的吗？以前是因为视频效果吗？没办法吗？不是我姐夫，我没有姐夫，我只有哥哥，我没有姐姐的。可是你们一直都觉得我有姐姐，以为我们两个是真的一样，我们两个只是拍视频一起合作而已，没有啥关系，一点爸妈些关系都没有，一点血缘关系都没有，我们两个没有血缘关系，我们两个也不是一个家族的。你演得很好呀，演的是很好呀，但是我的收入很低呀，我一年我就只有3万块钱，你们说呢？是不是？虽然我演得好，拍得真像，是呀，拍得挺像的。因为就是你要演的话，你必须要把这个演好，让你们讨厌我，那才是真正的好。就是这个效果，知道吧？就是这个效果。知道吧？因为本来我们虽然不是亲姐姐，但是她也比我大呀，我应该就叫她一个姐姐啊，是不是？我应该叫她一个姐姐啊，是不是？本来她也比我大的嘛。工资跟我一样，不清楚。他是卖货的吗？一劳把他们两个一起分了吗？我的话是给我工资的吗？我去过他们家呀，但是他们家挺和谐的，就是他爸爸妈妈都对他挺好的。就家里面，他们家家里面就是挺和睦的，就是我都羡慕这种家庭，就是他家里面就是挺好的。
道吧。现在漂亮多了没有？我还是跟以前一样的吗？没有联系，没有联系。有工资吗？没有。没有工资呀。我啥也不会，你管我呢？可以吃晚饭了，没事。嘴没有上火啊，就是脸上长了点痘痘。我每天都睡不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家人们。我也不想吃饭，我昨天吃了好多饭呀。不是说今天，是以前拍视频的时候没有工资，知道吧？懂了吧？我本来就没有工资呀，我为什么要骗你们呢？本来就没有啊，是不是？我以前在山上拍视频了，我没有工资呀。他们说会帮我洗白，他们说洗白一个人，洗白一个人是，怎么？什么很简单的，没想到你看，简单吗？洗白一个人简单吗？简单吗？家人们，你们说？对呀，现在都知道了，姑娘不用担心。哎呀，没事。虽然我直播间也没啥人气，虽然我直播间没啥人气，但是，无所谓，因为，我始终我相信自己，只要好好的去做了，好好努力了就行了。因为我也没有卖过什么，你们说我卖的都是假货，怎么样的？那我也没有卖过什么假货，我问心无愧，我问心无愧啊。然后我直播间也没啥人气，怎么说吧，我也不知道咋说，但是无所谓嘛，是不是？没人气那就没人气，只能说自己没有，自己就是选错了一个东西，选错了这个。自己选的路跪着也要走完，知道吧？选错了角色，哎呀，没事的，说不定没有这个角色，我也不会有那么多的粉丝。
对吧？所以说我不后悔。没有爱过。那只是拍视频而已。正念思维，你们喜欢我的话，你们可以给我点个关注，谢谢你们。那我的话，我也没啥什么，反正就是我一，哎呀，不管也好，反正应该都有工资呀，没有啊？因为他们的话，我演了坏人，有很多的叔叔阿姨也给他们刷礼物。我演了坏人呢，我是啥也没有的嘛，我是那种也没人给我刷礼物，然后也没有那种，他们的话，他们自己礼物也有收入呀，是不是？因为你们给他们刷礼物呀，是不是？所以他们也有收入，我的话一分都没有。只是管吃嘛，是不是？是我说出来你们都应该不相信吧，我感觉。点赞上上人气票是吗？不用上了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啊！不用上人气票，不用送送什么人气票，是不是？大家好好的一起聊聊天也挺好的呀，是不是？我们大家好好一起，姑娘太实在，没有，我这个人吧，哎呀，就那样，大大咧咧的，就是很不聪明的那种。我就是那种大大咧咧，然后不聪明的那种，知道吧，家人们。因为不聪明才会被别人耍了，是不是？当猴耍，是吧？你说对不对吗，家人们？是谁？你好，你怎么变小了？这谁呀？哎呀，别人怎么样都无所谓，是不是？我也不稀罕，我就过好自己当下的，做好自己就行了，是吧？别人的永远都是别人的，又不是我的，
是真的吗？不是啊，又不是我的，对不对？别人的那是别人的，别人的永远都是别人的，又不是自己的。我在意那么多干什么？我管别人，穷的还是富的？我管别人打扮的怎么样怎么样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只要做好自己，我现在好好的去努力，说不定我也有一天我也会那样，是不是？所以我真的不在乎，我只在乎这就是当下的自己的事情，我只在乎自己的事情，我对别人事情都没有兴趣。然后我就去下播了，家人们。哎，拜拜，下播了，我回家了，那个啥吧。